我觉得这个机台非常的方便，因为就是平常家里如果回收的话，回收车不是每天有，所以当你集到一个数量的时候，又可以过来投，然后同时又有折价券可以领，我觉得非常的方便。感觉这个用心真良好，因为伊这耗资足济吼，足大笔的金额去做，啊用心足良好的，伊回去回收物得搁再济，得搁足济过程。啊，这个拢是人员用心的所在，甲因用心对环保的一种概念，然后去推广。这么良好的政策，也是大家都应该要共襄盛举。台南市的智慧回收岛从106年开始启用以来，受到各界的好评哈，也很多人的广泛使用。那一年大概可以回收到100万个。那全新升级的重点包括，我们这是可以从以前的8小时的服务，现在变成24小时的服务。那民众随时有需要都可以来使用我们这个智慧回收岛。另外呢，它也加大了后端的这个储存装置哈，最多可以回收到这个保特瓶有4万只的容量。另外还有这个玻璃的回收，是全南部第一座的这个玻璃的自动回收机哈，那欢迎市民踊跃来使用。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资源永续一向是我们推动环保理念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目标。那非常感谢我们民间企业有这样子的一个用心，能够把这个宝贵的用地哈，然后跟我们资源回收业者合作。我记得在我背后的这个资源回收机器，在当年刚开始的时候，他们是从罗马尼亚来的哈，所以是台商在罗马尼亚推动资源回收相当卓然有成以后，把这个经验啊带回来台南。而这经过几年下来，已经让很多台南的市民朋友们非常的接受这样的模式。把家中的资源或是铝罐啊投入这边的这个资源回收机器，然后换取那个折价券 coupon， 那可以在我们的这个量贩业者能够在这边能够使用。那我真的非常感谢我们企业的这个社会责任，以及他们对于环境友善的一个精神。那接下来我相信这个资源回收岛不仅是以前的一个扩大，我相信要把这个经验继续扩大到其他的地方。我们台南市政府也将盘点其他可能的空间，把这个资源回收的概念越推越广，越来越好。你好，是观众，欢迎收看中嘉台南电影新闻。下面有一连串的新闻报道，带大家做回来关心。严宽拍好，将在114年迁到关庙唐山雅区，但是为了改善未来雅区甲周边的连外道路，带动当地发展，积极来争取经费，并规划真济条连外道路，已经陆续动土并完工通车。三河古乡是第4条连外道路，号名星光大道。在人西团的组顶，场面相当热烈，预计114年的完工通车。动土开始，一千步，排队平安。创造三营，什么三营？国防部营、台南市政府营，包括八省营，大家都会当地区会当发展。4营、3业会当赢，哦，安尼上好，对咱地方发展尤其新丰区大发展有足好的机会。台南市的财政3PP 的3到8亿啊，无钱。那营改基金竟然有95.8亿啊，那衰微到95，应该是85.28亿。85.28亿，咱敢开68亿，所以用出来的钱，迄阵我接国防部来规划，迄阵是冯世宽部长，后来到严德发部长，讲一毛钱都不要收回去，通通用在关庙，让咱关庙因为炮号先刷来，得到好的建设。
新冠大道经过中央甲地方合作，军方补助2亿元，市府配合款1亿8千多万，加上民间企业赞助1亿4千多万，总经费5亿5千多万，予地方相当期待。这条路吼，因为讲唔是啊，咱炮号咧使用的，是做咱炮号的这个另外道路，嘛是咱新公里的这个另外道路，应该是咱。咱龙门吼，咱民间企业龙门我要来做些厂，也是主要的另外道路。所以咱5亿5千400万这个经费吼，分三个单位来负担。工程完工以后，不止完成园区的连外交通，帮助关庙当地发展，对着台南的都市发展也有贡献，创造多元经营。台南新闻郭文吉采访报道。7月2号，在立委参选人王家正的服务处，聚集了大批民众到场。为了就是要等待鸿海创办人郭台铭的到来，民众大声发出欢迎，表达他的心声。中华民国面临生死存亡的关头，哈，这个郭台铭郭董事长。这么多年以来，他有这么多跨国企业，可是对他来讲，最爱的这块土地就是我们台湾脚下所踏这块土地。那我知道，我是很冒昧，我称郭台铭郭董事长是家珍，哈，我自己摆在心里的，我们的国民党自己人。所以呢，谢谢郭董来看家珍。除了来为王家正的选举加油，郭台铭也提出台湾面临五强的状况，也尽一切可能改变台湾。缺电、缺水、缺工、缺订单、缺技术的研发的政府的牵引，所以这五缺，我记得我很多年前在。经营我原来的公司的时候，经过工业总会都在跟政府一再的呼吁这五缺：缺电的问题、缺水的问题、缺工的问题，一直到现在为止都没有解决。我郭台铭在这里誓言，我一定希望给大家带来希望，我一定尽我的全力，尽我的经验，尽我一切的可能，让台湾改变。还改变才能带给台湾希望，对不对？对。郭台铭致辞时表示，伊行到台湾各地拢有闻到一个味，就是台湾希望改变，伊一定会予大家再来希望，尽伊的全力、经验甲一切可能，予台湾改变。记者张锡伟采访报道。一年一度孟德恩赐班教师颜世莹，台南长厝顶中，清华苗教师住伫台南二中。台南市长恩威体到部长潘文中，今仔日透早亲自出席开幕仪式，展现出对教育的重视和支持。孟恩给各位伙伴，我们大家一直在共同努力的，事实上就8个字了，自主，在地，能够透过扶持而永续发展。其实这也正是为什么，在这些年呢，孟恩已经。走了进入要第九年，也要迈向未来的10年有成。数位科技对学生的学习和创作带来很大的影响，老师主要不断创新各种有效的教学模式，接着两天的演习营和老师进行准备和实作，其中一只的开课班级增加数位教学培力课程，协助老师和数位教学更进一步。我们今天的课程也很多都是要提到数位化，那消弭一些数位落差，这个落差不应该有南北之别，也不应该有城乡之别。那怎么样子让我们的老师以及同学能够在这波浪潮里面，能够真的是赶得上？台南市先前也率先成立数位学习推动办公室，为推动数位学习科技融入的国家政策来努力。教育局期待会当有更加侪老师来参与，增进数位课程教学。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成立伫民国97年的台南市大湖将军圣德会，长期关怀弱势，
除了固定伫每个月十号发送便当给有需要民众，也提供急难救助服务。今年国历七月二号，刚好是大湖将军的圣诞，圣德会特别盛大举办平安福宴，邀请会员以及六十朋友吃到。我每个月初十，拢有咧做这爱心便当。哦，啊，今年就是特别这个大湖将军生日，圣诞先手提早，哦，阮七月初二特别办这个活动，我希望遮济有会当得到搁较侪关怀。咱今嘛话咱陈理事长在做吼，哦，咱圣德会搁愈较健全。吼，顾问团阁愈较好，会当阁帮助愈较侪人。你若像今仔日，伊又特别阁推荐办25块的，予游民、韩式游民来吃。另外阁侪人阁包200块关怀金予因，迄完完全全拢是用着咱花莲个顾问啊，陈理事长伊个亲友有诶无诶来公家来出诶，一滴善款拢无去开着。他们长期也赞助永华国小跟日新国小的奖助学金吼。啊，在弱势学生的照顾这一块，真的很用心哦。圣德会帮助弱势付出，也得到社会上真侪民众认同，一同加入圣德会会员行列。市长吴伟铁、李伟林俊贤以及侪侪议员也拢到场站声，表达肯定。大湖将军圣德会哦，圣诞千秋、千年秋的大日子，啊，咱啊，这个。啊，生日会嘛，会使讲是今年最盛大的主餐，就参照咱拄只啊，陈理事长所讲的，这百三桌吼，绝对不是轻轻彩彩来办得起来。卖讲你办袂起来，我办嘛办袂起来吼。哦，当然是一定爱大家共同努力，啊，今仔有这个桌声，啊，这个努力一定是生日会过去所做的成绩单。得到社会各界认同，结合着咱本来是对宗教的信仰，啊，咱个转化做啊，对社会。弱势关怀，哦，咱咧一步一步，一年一年，啊，咱咧会吼，嘛愈来愈侪人加入，啊，集合着愈大力量，啊，我咱会当做愈侪代志。圣德会目前的会员大约400人左右，全部拢是认同其照顾弱势理念的朋友。圣德会也欢迎认同因服务理念的朋友，做伙加入大湖将军圣德会行列。记者张雪薇采访报道。台南市新老病院甲仁爱病院原本分属无同的层级、无同的病院，但为了顾着无同层面的民众健康的需求，三好上午两间病院分别由院长刘启举甲许宗盛签下策略合作协议。咱是只爱来做强代理。咱怎样去家己家己办个一个小方案？咱来做一寡，互人感觉讲伊会感动，会感动，会心来帮咱做个。这是我给他讲的。到这里看到仁爱医院，其实跟新罗医院很像，因为我们就是用基督的精神来服务我的病人，所以仁爱医院。跟新农业其实有一个很接近的一个，其实是一样的一个核心价值观，就是由爱当出发点，我们爱照顾我们的病人，我们一定要有行动，有爱靠嘴巴没有用，行动脚要走出来，好像我们啊议会的同仁一样，你要走出民间，把爱带给，要做一些感动的事，那么新农业的 SL 精神也是如此。我们照顾我们的病人，最主要是爱，用爱出发点，让我们病人得到健康，得到盼望，那才是我们要的。那跟仁爱医院不是一样吗？台南新老病院自马雅阁设立看世界的医馆，到目前158栋，经过民国74年重建，其实跟仁爱病院民国75年设立的时间相当，而且两间拢同款连接着基督。并且奉行医疗团队的使命，双方的策略合作，保留独立的法人个体，互相不属对方，希望透过沟通、协调和管理，形成一致性的方向和目标，推动各项的医疗和行政的作业，会用发挥医疗专业和病院管理的效能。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台南市议员林依婷和林美燕因为最近接到不少商家的反应，有不少业者借着经销通讯资讯的漏洞，
以市府的名义来再上大体，然后趁机会来起价，并且强迫家属要来买单。推出议员中道也是警察、消防和兵种管理所召开记者会，会中这位众议工会成员伊着亲身的经历，表达对经销和不少业者的不满。喝到之后，他们就能马上到，是谁把这个消息放给他们的？好，我们要知道的是这样。那如果今天我们原本的礼仪公司没有到的话，那事情怎么发生？好，如果家属不知道，如果他以为他是我的公司的人，那就拿去给他承办了。到后来家属发现，哎，他不是我原本找的礼仪公司啊。那因为每间礼仪公司在承办的方式不一样，好，那你怎么去面对家属？好，那这问题点出在哪里？会中因为有民众业者将个案的个主外捞，指向消防局的无线电。对此，议员也要求经销应该来加强资讯安全的防护。这些人讲讲吼，我希望我怕一看查我个资，往往就是有些外面的一些业者，就是营业业有盈利的单位的一些业者，有些商业行为的业者，伊敢让个一关的个资泄密。所以像我们这样子，在无形中也往往会把一些个资就是泄露出去。所以我也干妈公在我们抢救过程中。还有我们在执行的执法的过程中，我们更应该在第一线做好这个就是各自还堵的这个要求啦。对此，市府消防局回应，因为无线电的系统较老旧，原本要分年来编有算改善，不过碍于财主单位旧年无编，加上灾害的即时讯息，通常拢会要求出勤人员只看平板，但看到的只有大区域，并无路名地址。不过，有时碍于双方的确认，资讯都有可能被泄露。目前我们台南市用的这一套、哦、跟高雄市其实是一样的，哦、是属同一版的。它会显示到区、路，但是正确的地址它不会显示。但是你只要监听到无线电，你就大概知道哪一区了。所以说，这个业者应该是 double check 这个灾害即时讯息。哦，再配合监听无线电，比如说我今啊举例好啊，伊那里南区，我先猜一条咯吼，比如说国民路还是什么新兴路，因为有时候它不长啊，哦，所以说你如果 double check 的话，它里的里户跟蛋，啊，我消防车、救火车处理的时阵，中明显的中吓的，伊就大概知影遐，爱个听到关键字 OK， 有可能就是安尼，就是呢去 double check。因为消防局无线电的加密分年分阶段，一档大约200万的经费。对此，议员要求，希望消防局会用的一间到位，卖个单三档。因此，将伫个明仔载议会定期会提案，希望市府的预算会用的一间到位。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恩典之家牧师胡小金出生伫个无完整的家庭。少年时曾经是一名不良少女，大汉了后靠着音乐天赋成为知名艺人，也曾经在企业界、学术界跨领域担任高阶主管。在社会走闯一年了后，胡小金转来到新的起点，以过来人的身份协助民众走出忧郁情绪，奉献社会。我现在才知道，原来传福音是传圣大能福音。要救一切相信的人的福音是圣灵的大能，所以我常跟王牧师说，我这么看了一轮之后，即便我现在还不完全还不到位，但是我来到台南，我非常清楚我要传的是圣灵大能的福音。在这里我要做的是使所有我们生命的瘸腿瞎眼的来到这里有属天的眼睛，因为我说这句是屁，这是花钱买不到的事情，就是你说的无价。在这里不用门票，但是却有世界上的支持系统、医学、药物、心理学无法给你的真正的医治和解套。因为神的医治，它不是头痛一头、脚痛一脚，它是解决你生命的本源。安平恩典之家教会这次所举办的天国的宴席特会，特别邀请到音乐人黄国伦用音乐唱跳方式来传福音。你们在唱的时候要开心，有时候喜乐是一种能力，就是我要来喜乐，我要喜乐是我的决定，圣灵就会工作。我进入他的大
两天的活动，除了有台南在地教友参加，也吸引来自全台各地朋友齐聚同乐，亲身体会宗教的爱与义。记者张锡维采访报道。台南市中心街头出现一把大型的台湾总统扛棒，而现在大选国政党候选人拼民调输赢时，特别引人注目。画面当中的女主角也是曾经参选台南市长的熊玉芳，扛棒大大写着台湾总统八月登场的字样，原来是为了台语电影《台湾总统》的首映会来宣传。为什么我们想要重拍《台湾总统》这部电影？其实是因为2018年冬奥证明，全台湾有476万票同意，但是却在两党的杯葛之下没有成功。为了证明台湾，我们就决定我们要拍摄这部电影。当德国主民党三读一个中国政策来支持台湾，当全世界民主自由国家拢支持台湾正名时，马洪英苏克用台湾独立制片，用台湾的名号来进军国际影展，连法国导演也希望用电影来描写台湾面对中国的威胁。哎呀，你干啥？哎呀！J'ai trouvé ça très intéressant de participer à ce projet qui est un projet d'ordre politique. La situation politique de Taïwan d'un point de vue international, je trouve assez passionnante parce qu'elle est tout à fait singulière dans sa disposition à être un pays, une nouvelle démocratie, un pays qui se construit et qui doit lutter contre la Chine notamment. Cette persévérance absolument.Absorber Taïwan. Et donc, voilà, participer. Qu'est-ce que cette question-là primordiale, qu'est-ce que serait un film politique pourrait déterminer les nouveaux enjeux de Taïwan? Taïwan 总统这出全台语的电影，八月十二号将在台南全美戏院来播送，也邀请认同台湾这块土地民众做回来观赏。台南新闻官及蔡宏博的。非常感谢收看中嘉台南电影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